新闻介绍来看是今年子的南坛国小欢庆四十九周年校庆，特别以天地友情、环境影响、南坛有爱、珍爱地球作为主题，老在来举行着校庆园游会。今年市长吴敏辉特别到场来祝福学校生日快乐。现场各年级为着迎接校庆时，准备一系列老在非凡的节目，不管是动态或者是静态，拢充满着浓厚的国际感，佮有响应着影响发展的目标，无予人看到苏醒努力的成果。江宜市南坛国小日前举办四十九周年校庆园游会，首先登场的是六年级的囡仔，以花样童年作为主题，以三首舞曲组合成为今年大会舞的表演曲目，展现青春和热情，也为校庆园游会加开序幕。江宜市市长吴敏辉特别到场参加，欣赏囡仔充满热情的表演，同时感谢教育团队佮有校友会、家长会的用心，让囡仔会当快乐幸福成长。也像刚刚林院长所说的，我们真的非常非常的感动，小朋友的表现是最好的。我不多讲，我只要告诉大家，因为我听过了以后、看了以后，好羡慕哦。我还跟教育处林处长一直在讨论，我们未来如何向南坛国小来学习，南坛国小的小朋友来学习啊！因为你满满的热情，还有您的纪律，我觉得老师您真的太棒了，教出影响未来的孩子。我想未来影响未来。就是在我们这边，我们嘉义的每一个孩子，南坛国小真的很棒，人文第一，科技相左，精致创新，国际视野，真的是我们重要的发展纲领，南坛国小真的做到了。为了提供学童更加优质的环境设备，校园特别打造三个特色教室，分别是金石建设所关注的专业桌球教室，结合着 SDGs 的景观教学楼梯，更有国际行动力中心，南台湾校园上大的专业摄影棚，东部举办教务技术，校园内底更有特色课程博览会，展示学生的优秀作品，展览厅外口的电视墙顶头，更加有历届发明奖、各年级金牌奖得奖的作品讲解，不管是动态或者是静态，南坛国小的校庆园游会充满着浓厚的国际感，也响应永续发展的目标，让人看到南坛国小老师和学生囡仔的努力都有用心。最新新闻，就听孙王秀山加一起彩虹报道。在家吃喝玩乐，探索世界，您准备好了吗？旺 TV YouTube 频道带您网络漫游，深入嘉义最在地的美食。最及时的新闻，最感动人心的故事，只要滑动手指，全部完整呈现。现在订阅还有机会参加我们的抽奖小活动哦，马上拿起手机扫 QR Code 一起加入我们吧。